所以这家咖啡厅的名字叫 Buena Vista， 那这是西班牙文啊，意思就是说景色超级赞的意思。怎么说这边景色超级赞呢？因为它这边是超级美景，这个地方啊，平常 cable car 会从这边经过，而且啊，刚好在渔人码头的旁边，所以你可以看得到超级漂亮的美景。所以那边吃早餐心情都会很好，所以景色超赞，是因为这个原因来的、啊。那你不要看现在这么热闹，我跟你讲，到晚上凌晨两点更热闹，这里真的是人挤人哦。那除此之外，其实啊，像在这个50年代、60年代的时候啊，当初呢，渔人码头渔夫呢，他们每次下船啊，就来这个酒吧喝咖啡，喝咖啡可以提神，然后再来里面又有烈酒，所以可以取暖。有时候他们真的很 man， 喝完之后继续上船捕鱼，所以这个地方真的还蛮特别的。现在呢，我们赶快就来喝一下 Irish Coffee， 我已经忍不住了，我们赶快来尝尝看吧。